外面卖20多块一份的炒酸奶，再加用牛奶盒轻松就能搞定。6个爆款口味都是特别好吃的，纯天然厚切炒酸奶一定要试试呀！先把淡奶油加白糖打发到浓稠，再加1:1比例的酸奶搅匀，牛奶盒底都倒入一层酸奶，再依次加入各个口味食材拌匀，中间放入各种口味夹心，再放入拌好的各种口味酸奶，最后上面撒上对应的食材，放入冰箱冷冻到凝固就可以了。冷冻好再把牛奶盒剪开，厚切炒酸奶吃起来没有一点冰渣，软绵细滑，6种口味都等着你们试试呀。算算成本又赚了100多，忙了半天也饿了，做了馋了很久的红枣糯米糕，只需要把糯米、红枣、牛奶、白糖搅匀，揉到粘稠的状态，再捏成小饼，上锅蒸25分钟，蒸好后的糯米饼油光发亮的，里面混着满满的大枣，咬一口软糯香甜又弹牙，糯米饼和藕粉简直是神仙搭配，记得好好吃饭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